笨小孩，笨小孩。错。哦，宁静的小城外有一个笨小孩，出生在60年代。十来岁到城市，不怕那太阳晒，努力在70年代。哎，发现呐，城市里朋友们不用去灌溉，花自然会开。哦，转眼间那么快，这一个笨小孩又到了80年代。30岁到头来不算好也不坏，经过了90年代。最无奈他自己总是会慢人家一拍，没有钱在那口袋。哎呀，望着胸口拍一拍呀，勇敢站起来，不用心情太坏。哎呀，想着天空拜一拜呀，别想不开，笨小孩跟聪明的小孩有没有什么分别？当然有分别了，聪明的小孩很厉害的嘛，只是笨小孩呢，也很可爱的。你说的，笨小孩。哦吼，哎，急什么了？再来啊！哦，他们说城市里男不坏，女不爱，怎么想也不明白。妈妈说真心爱会爱得很。结果我没有